每到夏天我就开始寻找好吃的越南小吃。这次找到太平区新平路上的平营越南小吃，跟着导航找会错过的，直接先导航汇新妇产科或是佐登尼斯可能比较准，就在他们的斜对面。隔壁是御茶道，建议先停好车再走过来，这边不好停车。平营越南小吃就在新平路上，没有在巷子里哦。午餐营业时间到下午3点，时间蛮长的，我快2点才到，避开用餐人潮，下午才休息1个小时，错过只要再等1小时。平营越南小吃地址：台中市太平区新平路1段187号，电话0422773833。0923171533，营业时间10点30分到15点，16点到20点30分，公休日星期一。下次要来试试看法国面包，要多带人手来挑的。桌上的酱料也很整齐干净，第一印象很好，加上筷子也有自己的家，干净的盖子也有盖好，觉得老板娘蛮注重环境卫生的。电视下方有贩售一些越南生活用品，像是牙膏、香皂、酱料、咖啡等等。来咯 ，Till 的菜单来了。好啦，另一边有中文的可以看。门口先拿菜单进来画单，饭后结账。也有中式的餐点耶，生菜春卷60美元，切好摆好放射状的摆盘，包的松紧度刚好，一手好拿好沾，不会掉料的程度。生菜春卷的酱料觉得也是重点。前不久吃到一家只有鱼露的，觉得味道就差多了。猪脚河粉80美元，比较少看到猪脚河粉，所以这次点来吃看看。猪脚处理得蛮干净的，吃来没有腥味，有3块，口感 Q 弹有嚼劲，豆芽菜蛮多的，汤头清爽香气有，好入喉。柠檬汁再挤一些，夏天就是要这味。跟我一样喜欢越南小吃吗？这家可以来试试看，应该跟我一样会喜欢上的。吃完可以到附近的白白咖啡续摊喝咖啡吃甜点哦。付2019.08，0.05，再访思思念念想再访。这次带了人手来帮忙吃，可以多点几道，而且附近刚好有停车位，很幸运挑的。嘿嘿，这次有合照了，拍完大家马上开吃挑的。排骨饭70美元，越南小吃的排骨饭觉得可以点。排骨入味后薄度好咬，一旁还有沙拉跟荷包蛋，均衡味蕾。会附上1碗清汤，里面还有几根豆芽菜。挑的炸春卷60美元，这里的炸春卷还有生菜沙拉可以搭着吃。我喜欢把春卷沾满酱汁，放上萝卜丝和花生碎粒，热热的送入嘴里。我自己来吃都会先点生菜春卷吃看看，不过跟其他人来吃越南小吃的话，就会点炸春卷，因为炸春卷接受度较高，他们都爱吃。法国面包70美元，蛮多人推荐的法国面包，烤得热热酥酥的，包着扎实，不会一咬下去就掉出一堆料。牛肉汤60美元，喜欢牛肉汤的独有香气跟汤头，之后再挤上柠檬，很适合夏天吃的一道美食。这里的牛肉不是一片的，是切成有点肉丝又有厚度的，口感上觉得比较保有嫩度和嚼劲。蓝色启示 IGBLU119CHESE。延伸阅读 Tilda。台中太平白白咖啡，太平超隐秘巷弄咖啡馆，电猫陪你度过咖啡时光。台中太平，台中小镇豆花，太平长义加油站对面，推荐冷热豆花和汤圆。台中太平，台中小镇长义加油站饭团行动摊车，推荐包进肉排跟荷包蛋的招牌饭团，也有紫米饭团哦。Tilda。台中太平欧屋手做早午餐，好拍彩虹琴键6角砖打卡墙，萝卜糕加上打抛猪有创意也好吃。